曾经主动降噪都是很难在200元价位上看到的存在，没想到现在空间音效这种高级配置都能出现在这个价位了吗？一周时间体验一款产品，欢迎回到本周的一周的体验。大家好，我是耗子。我日常使用频率最高的电子产品，除了手机之外，就是真无线耳机了。但在此之前，耗子我用过的真无线耳机基本都是手机厂的，主要是搭配使用很方便。但手机厂的耳机都有一些溢价。去年我们的年度性价比耳机评给了贝斯 M2，200多的售价，配上低频流行的调音和足够优秀的降噪效果，确实是实用之选。这一周从来没有做过耳机测评的耗子我，抱着尝试的心态使用了它的升级版贝斯 M2S， 依旧性价比拉满的它，给了我超出预期的体验感受，甚至不比一些手机厂商双倍售价的产品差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同时，我们6万粉丝的第4弹抽奖也在进行中，别忘了看动态哦。首先，我想说，对于我这种打工人，降噪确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，因为真的每天都在用。贝斯 M2S 的降噪效果维持了前代优秀的水准，降噪频宽可达4000赫兹，官方声称最高可以达到48分贝深度的降噪。大家可以先来听一听效果。在200元的价位段，这真的是非常不错的表现了，甚至能超过一些比它更贵的产品。此外，耗子我平时是骑行上下班，打开降噪后的降风噪对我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。通过 APP 将降噪模式选择到室外后，这副耳机的降风噪效果也不错。聊聊外观 ，M2S 的设计变化不小，新的开盖方式打开后可以直接看到耳机本体，并且更容易清理灰尘。盒盖为亮面材质，盒身则为磨砂材质，接口依旧延续了 M2 的橘色点缀。但同时，核膜线依旧还有些许明显，不过总体的做工是没有问题的。蓝色耳机柄上的细闪处理细腻且好看，十分精致。另外还有黑色的版本，会更加低调内敛一些。最让我惊喜的功能是贝斯 M2S 的空间音效。要知道此前这可是1000元耳机的配置。M2S 的空间音效是和 Vanos 全景声合作的，我们熟知的许多电影和品牌都和他们有合作。目前 M2S 提供了2种空间音效的模式，音乐模式和影乐模式。在音乐模式下零泡，在追剧的时候会有更好的体验。耳机必然绕不开的就是音质，相比于前代，贝斯 M2 的调音更偏向低频 ，M2S 更加均衡，适合更多风格的音乐，而且素质也有不。最后，让我们来看看它的其他方面。通话部分 ，M2S 采用了双麦加 AI 通话降噪的处理，让我们来听一下效果。测试，这是贝斯 M2S 通话时的环境声音，这是贝斯 M2S 通话时的环境声音，这是贝斯 M2S 的语音声音，这是贝斯 M2S 的语音声音。单次耳机的续航可以达到7小时，当然开启降噪后可能会有些许下降。搭配充电盒使用则是有30个小时的总续航，对于耗子我来说，每天上下班使用妥妥可以用1周。M2S 依然支持闪充，但遗憾的是没有搭载无线充，不过这个价格也确实鲜有产品拥有，就跟这个价格鲜有空间音效一样。我觉得贝斯可以把无线充带入这个价格的战场，毕竟厂商们努力卷，对我们消费者来说都是重大利好的嘛。自家的 APP 功能也是非常丰富的，12种 EQ 预设都不满意可以点击自定义调整，入耳感知也是比较准确的，总是能在我取下耳机的时候及时暂停音乐。延迟方面，贝斯 M2S 支持蓝牙 5.3， 且给到了低延迟模式，个人感觉是完全够用了。去年的年度推荐中 ，M2 喜提上榜。而这次的贝斯 M2S， 个人感觉是一次不错的升级，更精致的外观、更好的降噪，以及从未在这个价格出现过的空间音效。它确实给到了这个价格该给的，甚至给到了不属于这个价格的功能，算是十分惊喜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关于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给我一个一键3连哦。关于贝斯 M2S， 你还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在评论区给我留言哦，我都会看。那么下周如果能够按时更新的话，一周与你不见不散。